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。太阳能作为最优质的绿色能源，人类一直享受着它带来的恩惠，从晒制食物到研制出各种太阳能副产品，人们越来越重视这种低碳的新能源。然而各种生态问题也开始显现，鸟儿飞着飞着就被烤焦了，这到底是为什么呢？这就是世界上最大的太阳能发电站的威力。在美国加州和内华达州交界的地方，有一个莫哈维沙漠，这里是典型的盆地地形，因此有着特殊的沙漠景致。因为气候特别干燥，也是新建太阳能发电站的理想地点。伊凡帕太阳能发电站就坐落在这里，其占地面积为8平方公里，共架设30万块太阳能镜面，他们负责收集太阳能用来发电，每一块镜面都是由计算机控制，然后收集的太阳光会被反射到达140米的塔顶，在那里水经过加热后变为水蒸气，为设备的动力涡旋提供驱动力。在这个发电站投入使用后没多久，工作人员就发现经过这里的鸟类会被灼伤。经测试后发现，太阳能板上空的热通量竟达到了537摄氏度，如果角度精准，聚焦阳光所产生的高温能够达到1000摄氏度。这也就意味着不仅路过的鸟类会被灼伤，其他的野生动物也逃不出这个魔爪。科学家还指出，如此大规模的太阳能发电站已经影响到附近的大气环流和水循环，还会造成严重的光污染，甚至会威胁到正在飞行的飞机的安全。而这种情况在我国就不会发生，因为我国是世界上最大的光伏装置生产国，不存在极光区，也不会发生上述的危害。曾经被视为取之不尽、用之不竭的太阳能，如果被大规模的利用，必然会对生态产生巨大的破坏。你对太阳能有没有新的认识呢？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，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喜欢我就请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。